大家好，我是景晨。今天一路舟车劳顿，风尘仆仆，来到了苏州吴江的七都东庙桥村，跑得够远的。今天寻访一下苏州吴江现存最古老的一座桥，什么桥呢？就是东庙桥，始建于南宋绍帝年间，已经有将近800年的历史了。值得一提的是，我们曾经探访过的苏州同里的四本桥，它是南宋的保佑年间建的。保佑和绍定都是宋理宗在位时候的年号，宋理宗在位一共用了八个年号，然后绍定是在保佑之前的。那么这样子说起来呢，这个东庙桥比保佑桥年代还要早一点，所以东庙桥应该就是苏州吴江最现存最古老的一座桥了。今天我们就来探访一下。我们前方就是东庙桥村，很明显村以桥名，因为这座桥的名气确实太响了。在这样子的一个非常普通的村子里面，竟然有一个全国重点文保单位，而且是苏州吴江现存最古老的桥之一。那么现存最古老的桥呢，它应该是从始建开始，它的石构件桥的主体结构没有什么变化。那么东庙桥呢，确实符合这一点。我们往里面走，慢慢来看。冬日的村庄里显得有一些萧条，到处都是落叶。简单的咨询了几位村民以后，便找到了东庙桥的位置。我们的正前方有一座梁式三孔的古桥，这座桥就是东庙桥。我们现在仔仔细细的来看一下东庙桥。东庙桥它是一座梁式古桥，梁式三孔，东西走向。然后它的梁石呢，外侧全部都凿成了弧形，这样有什么好处？第一个增加了压力，第二个呢减少了受压力，还有一个整个桥面这样子看起来呢略成弧形，非常的美观。东庙桥最难得可贵的就是，除了在清末明初的时候，增加了用花岗岩、金山石打造的桥栏和望柱以外，桥的其他的主体结构皆是始建时候的武康石，这一点就非常非常的难得可贵。现在我们换了一个角度，我们来看底盘石跟排柱呢，雄浑稳重，然后排柱和上方的横隙石呢是平接严密，受力匀称。然后我们现在注意看这个横隙石的中间呢，它有半圆形的凹槽，大家看到没有？这个凹槽呢，就是当时用来放置托木的。它现在这个木头呢都没有了，毕竟历经了800年的岁月，石头还在，木头没有了。这是东庙桥的文保碑，全国重点文保单位，名副其实啊。我们来走一走东庙桥，我们注意看刚才讲过的，它两侧的桥栏和望柱呢是100多年前增加的，但是它的主体结构是800多年前是确认无疑的。两侧的梁石呢全部都是800多年前的武康石。我讲过很多次，那么很多网友呢又私信我，我再讲一次，我们宋元时期的古桥呢多以武康石，这个左边呢就是武康石，这种石头氧化以后称这种褐紫色，古人认为是一种祥瑞，它叫紫气东来。它的产地呢不在苏州，它是在浙江的武康，质地比较适中，符合当时的生产力，开挖运输比较的方便。而且它有一个好处，它的好处是什么呢？它表面有一些马孔，因为江南地区多雨，下了雨以后呢它会有摩擦力，我的脚如果现在下雨，我的脚就不会打滑，所以这个造桥是非常非常好的。但是后来到了宋元往后，从明开始呢，造桥皆用青石了，再后来就是用金山石了，大家明白了吗？东庙桥能够确定它是绍定年间所建始建，有一个非常重要的佐证，什么呢？就是在它中间的这块梁石上面，桥额上面有绍定二字，很多人都说没有找到，但是我今天来看一下，我们现在镜头当中呈现的这个疑似是一个定字，大家看像不像？刚才呢我是在桥的北面，然后现在来到了桥的南面，桥的南面这边有一个非常清晰的定字，看到没有？
左右边呢应该就是哨子了，哨定年间，这是非常非常重要的两个字啊。桥梁刺孔的边端有什么呢？它有四组如意云的图案，这是第一组，大家看精美吗？这800多年前我们的先人的杰作啊，大家看一看。这是第二组如意云，大家看看是不是跟刚才图案是不一样的。大家看一下，这是第三组，我们现在要加快时间了，因为现在要下雨加雪了，我在跟时间赛跑。这是第四组的如意云，大家看应该是四个图案都是各不相同的，已经下起了雨加雪了。现在东庙桥，东庙桥，桥的东边呢果真有一座庙。那么现在呢，我们就在庙的屋檐下面来避一避，不知道这是雨还是雨加雪，这探古坊有什么情况都有啊。顺便呢总结一下，感慨一下，个人呢是非常非常的赞叹于古人的这种智慧的。我们的人呢是活不到800年的，但是东庙桥呢却是800多年前我们先人的智慧的一种留存，一直留到了今天，这是非常非常不易的。这是我们的古人在800年创造了这么多的灿烂的文化，难得可贵哈。这些硕大的粮食还有这些硕大的牌座，800年前他要从浙江的武康运到这里来啊，这真是一个浩大的工程啊，不得不说是匠人精神，还有非常的不容易啊。现在冬天水位比较浅，我们在安全的前提下呢到这个底盘石下来看一看。现在我已经站在了桥底的底盘石上面，然后近距离的来看看排柱还有横细石当中的这些石槽，然后这个是石梁，这是全方位的展示一下。这些小孔就是武康石特有的马孔，然后它可以做桥面的话，它可以增加摩擦力。今天的探访呢我们只能到这里了，大家看一看水面就知道现在雨还是不小的。然后今天最欣慰的呢就是桥上的哨定二字算基本上找到了，然后这座800多年前吴江现存最古老的桥今天呢也基本上算是看得比较仔细了，纯武康石打造啊。再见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我也要回家了。